杨幂视频再掀波澜，王思聪承诺还作数吗？曾志伟究竟是个啥样的人？大概只有和他走的亲近的朋友得知。卓伟说他侮辱了蓝洁瑛，作为看客的吃瓜群众自然选择相信。如今曾志伟召开记者发布会，直言自己受人诬陷，视频是恶意剪辑拼接，包括爆料都是虚假的，也因为这样曾志伟洗白成功。不过如果娱乐圈太平了，那就不叫娱乐了。鱼字很有讲究，左边是女字旁，上口下天，也就是女性胸怀宽广，口技出众是常事，以天为背也算不上稀奇。然而最近向来清纯的杨幂也陷入丑闻风波之中，要不是有贵人帮助，大概杨幂也要栽了。杨幂视频再掀波澜，人红是非多是不变的常态，出名后就会伴着丑闻。在百姓心中，天下没有白吃的馅饼，成名也是如此。杨幂走红的太过顺利，以至于有网友爆料杨幂遭导演毒手后，消息仿佛长了翅膀，速度起飞，传遍大江南北。本来杨幂不想理会，舆论越来越严重，实在扛不住了。官方声明这是一场有预谋的陷害，但是没有证据悠悠众口难堵，于是工作室就表示大秘密胸口没有痣，然而视频女主是有痣的。从来都不清楚痣能证明一个人的清白，这时候王思聪站了出来，力挺杨幂，希望大家也相信她，像自己一样。王思聪发话让网友好不震惊，究竟是多深的感情，能让王思聪活生生观看九遍还要为好友作证？一直传言王思聪对杨幂情根深重，看样子八九不离十了，只是不知道面对已婚有女儿的杨幂，王思聪承诺还作数吗？